有什么话要说？这个提早讲也没有用。你怎么多了算？算你运气好哎，真的。之前我跟一个女生，因为我之前住士林夜市，然后如果要到士林夜市，可能要花10分钟的公车就到了，很快，对不对？然后我约她10点在士林夜市，所以我提早大概8:30-9:00打给她，我说：“哎，你快准备好了吗？等一下10点要约。”她说：“哦。”会提早到，会提早到。我说哦好，所以我大概我等大概我说你出门之前要打给我，这样我可以就是大概准时一起到。我等到10点快要已经要约的那个时段，他还没打给我，我打给他说哎，那你好了吗？他说哦快好了快好了，我出门会打给你，你放心。好，我一直等到睡着了。等到11:30-12:00，而你知道那时候已经没有公车，我家里没有捷运，我要怎么过去呢？骑马呢？你们想什么？哦，可是你有马。啊，马也睡着了啦。马也是。哎，不过。